好，欢迎收看《人生如梦》新一场。大家都知道，印度是世界上最大的武器进口国，占全球武器进口总额的13%。本身军工水平非常薄弱，甚至连枪械子弹都造不出来。而且印度还是一个摔机家常便饭的国家，从独立至今摔的飞机有1000多架，毫无悬念地成为世界上空军战机坠毁率最高国家，没有之一。每当印度出现坠机事件，印度国内报道就会出现该死亡飞行员妻子的哭诉，因此印度空军素有飞行棺材或寡妇制造者之名。可是谁能想到，就是这样一个国家生产出来的武器，竟然还有国家敢买？那这个国家就是位于南美洲的厄瓜多尔。厄瓜多尔一直以为印度是生产先进武器的国家，于是，在2008年千里迢迢从印度采购了7架北极星轻型直升机，结果不出意料出事了。经过了3年，交付了7架直升机，就有4架发生了事故，无法起飞。其中有1架直升机是在去接总统的路上发生了事故坠毁，幸亏总统还没有在上面，否则后果可就严重了。还有1架是在全国聚焦的国庆阅兵仪式上坠毁的，而且这7架北极星轻型直升机的总价仅仅是0.45亿美元。现在厄瓜多尔肠子都悔青了，就不该贪图便宜买印度制造啊！如今厄多瓜尔还剩3架直升机，但厄多瓜尔空军说啥都不敢再开了，于是剩下的3架就一直停放在瓜亚基尔空军基地内。但一直放着那也不是个办法呀，还得为这些直升机寻找出路。厄瓜多尔愿意低价出售这3架北极星直升机，但是印度飞机的口碑各国都是清楚的，因此无人敢接受。厄多瓜尔终于体会到了什么是购机一次永久拉黑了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点赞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